你看。 挖土机先将压倒电线的树木推开，一旁的重机具将折成2半的电线杆扶正。这里是云林刺桐乡，涨无停，今天要停，还是那里啊，那里啊，那个树倒吧，勾到那个电线的关系。我倒位，对对，抓电话跳开。 7号早上，云林刺桐乡停电，同样没电可用的还有南投的居民。路面一片漆黑，本该亮的路灯瞬间变成装饰品。既然呢，拢无电哦，还是几点开始的啊？昨晚就开始了。 台风过境带来的风雨，造成不少路树倒塌，压到电线。民众怎么按开关，电灯就是不会亮，甚至还有超商工读生听到风雨声后，还伴随电箱的爆炸声。至于南投竹山下平路，因为受台风影响，造成竹丛倒塌，压到台电线路。目前台电人员正抢修中，台电人员将树枝锯断，拯救被树木压住的电线。受风雨影响，高压断线、树木或外物，造成彰化地区不少民众没电可用，各地也传出不少停电灾情。截至7号上午10点，台南市停电超过18万户，嘉义县也有12万户。另外，在云林县、高雄市与嘉义市也曾有好几万户停电。但那次带来风雨，刮倒树木或摧毁电线，导致停电。台电人员不停歇，加快速度，在各地力拼修复电力。3D 新闻综合报道。